芊芊，我发现你带孩子比我更容易手，而且，嗯，你蛮喜欢小杰的，对吧？芊芊、嗯，你说，我们生个女儿好还是儿子好？都好。那你更喜欢女儿还是儿子？女儿。为什么？儿子有什么好的？都跟小杰一样，长大了。 就跟我抢他妈妈，<laughs> 那女儿就不争了吗？要是女儿的话，我要把全世界最好的东西都给她。哎，到时候肯定被宠得无法无天了，到时候就没人敢要了。那刚好，谁都不准嫁，就陪我，我养她一辈子。哟。 确定明晚就可以回来的是的，是的。 嗯。嗯。哈。嗯。 嗯。<laughs> <laughs>